中国牛人发明无人化洗车，不需要人工看守店面，彻底解决了招工难的问题。这种自动化洗车能全天24小时持续清洗，车主可以手机支付扫码，按照语音提示可完成自动化洗车过程。而且它占地面积小，洗车速度快，大约3分钟一辆。这样原本耗时耗力的洗车工作，现在可以轻松搞定。洗车速度增加10倍，大大提高了洗车效率。想不想来给你家洗车厂点充一个呢？